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财珍，欢迎来到我的频道。今天一个大半夜的哦，现在是晚上的11点半，我人在基隆港旁边，基隆旁边。我今天想要体验我人生第一次的海钓，头发超级乱的，忽略它。好啦，我人生第一次海钓，真的非常的期待。那因为最近大家都说我钓虾的时候，力气用的太大，所以呢，想说那就来海钓啊，海钓就可以双手用力，像拔河一样钓。好，先这样子上船看看。这边就是可以休息的地方，里面是船舱，好特别哦，我第一次来耶。现在要出发了，今天的位置在船尾。我今天来了，体验了我人生第一次的船钓，因为平常都在钓虾，然后人家都说我钓虾的太用力了，虾子会飞高高。那今天就是把我的力气花在钓鱼上面，看我钓虾就会比较没力，会不会刚好？那随着夏天啊越来越接近，然后基隆的海上夜市越来越繁荣，真的超多人的耶！我今天这一船已经客满了，所以呢，今天也特地安排了一场近海小高高。海风真的非常大，可以忽略我今天的乱发吗？那我今天呢，人家帮我准备了鱼皮钩，它是钓走走鱼的，还有针对白带鱼的天涯，待会就来钓钓看，看一下今天我人生首次船钓能不能开红盘。现在已经开始准备要钓啦，有看到远方的灯，一个亮亮的灯嘛，那都是渔船呢。真的到了夏天了，好多船哦。有人马上中一只我们才刚停下来耶，哦，超酷的。现在还很早，我们去里面看看，来个 tour。哦，声音变调了，天哪！一直吹海风就会这样。这边是休息的地方，好特别哦。来看看别人钓怎么样。是鱼皮钩，但这鱼儿不赏脸，目前都还没有消息。很幸运的没有晕船，但是已经钓了1个多小时了，一只鱼都没有。继续试试看。我现在要把这个刚去买的秋刀鱼，把它切成一小块一小块、小小片的，然后放在那个鱼皮钩上面，等下钓，增加这种鱼率。摇摇晃晃，找一个好站的地方。为什么选择今天钓鱼？是因为我今天有上网查过，那今天的浪况就浪高大概0.5，我看到一只蟑螂，后面应该没有。今天的浪高上网查过了，浪高只有0.5，所以我应该还能忍受。我再吃一些什么晕船药之类的，就是会效果会好一点点，就不用怕晕船这件事情了。我觉得奉劝各位想要享受船钓乐趣的人，可是你又怕晕船的话，就跟我一样，
这些都是火的。但我见过一个最特别的方法是把酸梅贴在肚脐上面，真的很特别，不知道有没有效果。还好我到目前为止都没有晕，因为我已经在船上大概半个小时左右都没有晕船的状态。抗晕船的方法，其实那些药物啊都是辅助的作用，主要其实还是你要睡饱一点。那不要在上船之前不要吃太撑，不要吃一些油腻或是不消化的东西，其实这些都会预防晕船哦。那我在出门前有上网查过，就是今天最近的钓况，我发现大家分享的白带鱼都不太咬况不好，所以呢，今天可能目标会设定在斗斗鱼，然后再视情况去钓白带鱼。那因为斗斗鱼跟白带鱼它的那个钓竿的钓鱼都不一样，所以呢，等一下来看看哦。还有啊，基本上这里是观光的渔船，所以它的环境其实还蛮干净的，跟我们想象中的渔船有味道或者是环境比那么比较脏乱一点点的，完全不一样。我是在听过那种观光渔船上面会有什么barbecue 啊，或者是 OK 这种，我觉得好像是来开 party 的，不是来钓鱼的。船上还有可以睡觉休息的地方。因为是夜钓嘛，所以有些人其实晚上还是会选择休息一下再继续努力。那我今天钓鱼的时间是从11点半，我们就会从八斗子渔港出发，然后开到船长看情况嘛，开到一个定点，就是摇晃还不错的定点，停下来让我们开始钓。然后大概到5点左右呢，我们就会开回岸边这样子。那航行的时间都会抓大概20分钟到50分钟之间。其实看地点啊，因为是夏天，所以附近的船非常多。接下来就来看拍谁。我知道我海风吹一吹，我声音就变了耶，好可怕啊！可是我穿长袖外套啊。好啦，接下来就来看看钓况如何。都没有钓到鱼，这支影片会不会很无趣？好闷哦！但我觉得你的并不是晕船这件事情，因为我目前完全没有晕船的状况，但是我就被困哎，好累哦。斗斗鱼，花烟。
真的第一次船钓，来看看今天渔获如何。差不多就这样。一开始的前2个小时都没有什么动静，后来船长换了一个位置，他开比不同的位置之后就变比较多。哎，吹海风吹到我声音都变了。吹海风黏黏的。好啦，其实很有趣耶，但是没有晕船，然后只是很累，很想睡，所以我后来钓到一半，我就去船场上面睡觉。好早，现在才早上凌晨5点半。早安，基隆。钓鱼真的蛮累的，而且其实我的力气很小，力气不够，所以我拉起来的时候都没办法把它拉进来，都要靠别人帮我把线再拉进来。那有些鱼真的还蛮重，可能习惯钓虾，就觉得，那我今天晚上如果再去钓虾的话，我的虾子可能会飞更远，因为我会很用力。好啦，今天影片就到这边，喜欢的话帮我按一个赞，然后帮我分享影片，记得要订阅频道，小铃铛按下去。那我们下次见喽，拜拜。